全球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您收看《大爱宜心观》请您猜一下，这是人体器官中哪一个部分啊？一个地方好像这个前面啊，这个有点开花那样的一个状况，那可是它又不是整个把它包住只是在它旁边啊，好像呵护着它那样的一个感觉啊，那又有细细长长的一个这个东西接着前面的一个开放的一个花朵，这到底是位置是在哪里？我们如果再缩小给大家看的时候，从这里大概大家比较容易猜得出来，这是子宫啊，这个是输卵管。那么输卵管前端的地方啊，它会开口啊，很像那个那样的一个花朵一样。那么最主要的就是卵巢的一个位置在这里，它就是要捕捉啊，如果释放出来的一个卵子可以进入这个输卵管，那么接着那如果会跟这个产生出受精的一个状况的时候，那么就会在这个地方好像这个产生受精卵，所以卵巢释放出来，每个月释放的卵子那么在这个地方输卵管里面形成一个受精卵以后，它就会变成这样的一个胚胎。这个胚胎就要经过这个好像刚刚那个输卵管那样的一个旅程最后着床在子宫的内膜，那慢慢的一个变成一个胎儿会形成。所以这个细胞，你看才没有几颗细胞它就可以演变成未来我们身上所有的细胞然后原来的这个细胞只有这几种，可是将来有些会变皮肤，有些变成内脏，有一些变成神经谁赋予它那个指令这是生命的奥妙你可以想见，确实我们要谦卑一点它这个整个的一个干细胞的一个变化，还是一门我们需要仔细去探讨，对未来影响会很大的这样的一个医学的一个学科好，提到干细胞，给大家介绍这个一个干细胞，介绍什么样的一个干细胞？这一位。它本身倒不是讲说它胚胎的一个干细胞，这个是一个多功能多角色，而且各个角色都发挥得淋漓尽致的一位人物这是富兰克林，美国的这个富兰克林，也就是在这开国的那一段阶段里面一个非常重要的人物他曾经被派到法国去那么当美国驻法国的大使在争取美国独立的过程中。被这个赋予很多的一个责任，也在外交上折中这个获得很多的一个成果，这是大家对他的一个熟知。大家也知道他是发明知道雷电，知道电的这个现象，电学的，所以是一个物理学家，是科学家，然后是外交家。他还是发明家，这个我们的这个眼镜尤其老花眼镜跟他的发明也有关系他也开若干的企业来经营也就是说是有声有色这是大家所熟知的。这个干细胞已经表现得很不错，各方面都是非常能干。他对于自我或者对他的一个家庭有一个特别的一个要求，叫做伦理的锻炼，伦理也要训练所以他的影响，他的要求的一个东西，不只是说我们表现在外的能够利益人群，更重要从内心要做自我的一些这个检讨。譬如说，他要求我们要有这13项美德，这个包括节制、静默、秩序、宁静、贞洁、勤劳、简朴、诚挚、中庸、整齐、决断、正义、谦逊。哇！这个真是不容易当他子女也蛮辛苦他在怎么弄他对他自己的要求是这样子，真的把这个每一天日记就要做一个这个勾选，说我这个到底有没有做到？有做到就打圈，没做到就打叉。然后你看一个礼拜里面哪一个东西打叉的比较多，你那个还要自我再更加提醒，看看下礼拜会不会好一点。哇，这个非常严谨。好，这13项美德，我们可以看得到。这么多美德里面他觉得哪一样常常被他打叉的？您猜猜看，您自己的那个本子里面，你觉得哪一样对你来讲起来最困难？他的答案是这个，
谦逊最困难了。所以谦虚是真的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美德啊，它是很多的美德的根呐。所以如果没有办法做到谦逊，你其他谈到什么正义，谈到什么这个廉洁秩序啊，都会有它的一个困难。所以告诉我们，人还是要谦卑，缩小自己啊，这个才是正道。好，这位画家啊，把这个富兰克林画得非常深刻的这位画家是法国的一个画家，所以他英国他美国到法国去啊，当这个驻法大使，所以跟法国的那个文艺界、艺文界也有很好的一个沟通，所以人家才愿意帮忙他，把他那样的一个这个形象啊，很鲜明的烙印在法国人的身上。这是这位格勒兹这位画家他画的女生的这个形象啊，也是画的栩栩如生啊。他画的一个这个吉他的，这不是弹吉他，是吉他手。那么他在拨弄琴弦，他在准备修理或者制造这个琴的一个专注的一个神情啊。另外，他这位格勒兹这个画家跟医疗上有一幅画，也是现代里面我们提到缓和医疗里面常常会去引用的一幅画。意思大家可以看得到，这个参与的这个家人啊很多，意思就是说这是一个临终的老人啊，已经是在那边奄奄一息啊，吃不下东西，但是家人陪伴在旁，有孙子，有儿子，有媳妇，还有狗啊，也在他旁边啊。这样的话，他的心情啊就会好一点。所以很多事情不是等到最后，通通都是在加护病房里面，这种天人永隔啊，让他心情更不好的状况。所以一个有尊严的一个离开啊，也是现代医疗里面必须要注意的一件事情啊。不过家人里面有没有可能互相有一些影响？有一个18岁的这个女生啊，这个来医院最主要的一个问题啊是什么？咳嗽、咳血。18岁咳血，这个一听之下，胸腔科的医师就知道这一定有问题啊。有一些可能是先天性的问题，但是才3天呢，这应该不像感染的问题，可能机会比较大。给他照了一个胸部 X 光，好，我们在局部稍微放大给大家看一下，这里是不对的，这个地方可以看得到，这个有白色的这个影像的阴影在这个位置，是不是肺炎呢？事实上，这个是一个感染的一个问题，没有错。给他照电脑断层的时候，可以看得到这个白色的一个部分啊，就是这样子，局部在这个地方有发生感染的一个现象啊。那再给他这个照电脑断层，从正面看的时候，就跟刚刚我们看到有问题的那个位置啊，大概可以互相呼应的，就是有这样白色的。局部发炎啊，发炎以后就会有一些发炎的反应，就会有一些液体会渗透到那个地方来，那造成这个地方局部它可能会侵蚀到那里的这个血管，于是就会有咳血的一个症状出来。那有没有盗汗？有没有体重减轻？有没有好像这个下午会发烧的状况？倒也未必那么明显。这个病人是什么？结核病啊！18岁怎么有结核病啊？是因为他家人阿公啊是有结核病。所以他在照料阿公的过程中，原来他不晓得这个阿公有结核病啊，有咳嗽的这个状况，所以照顾家人要非常注意啊。就是他有这个症状，不要很简单，我们就说他以前就咳嗽，那以前是老烟枪，就这样一笔带过，还是需要带到医院好好治疗。所以是孙子得病以后，反倒诊断出阿公的病出来啊。所以这个家里面互相的一个影响都是非常重要，因为这是透过。它不是飞沫传染，它是空气传染的，所以不是说只要吸一口气我们就会被传染到，不是近距离的一个接触的一个状况之下，这样的一个结核病菌就可能这个非常小的红色的这个就是结核病菌，就可能在我们的这个肺脏里面，它在那个地方繁殖，然后破坏，那造成这样的一个症状出来。还好早点知道以后，这个诊断还是需要痰液给它做培养。确定了，而不是只是做皮肤试验，皮肤试验是不准的。然后确定了这个诊断以后，给他做抗结核病的一个治疗，就达到好的效果。当然，家人也都需要整体一起来看。我们现在对结核病有一些迷思啊，认为说这个传染性很可怕啊，或者说避之唯恐不及啊等等状况。其实给大家看一个治疗结核病的一个地方啊，这样的阳光空气啊，事实上就可以得到好的治疗效果。这是1926年。可是，在古巴后来他也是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啊，这个结核病还是能得到好的控制。所以，正确的医疗知识啊，永远是最重要的。来，你收看，我们再会。